我靠！哦，拍到了！啊，没拍到！我有拍到。等我。来发吧，宝贝。一片黑暗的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哦，可惜。那要怎样呢？你是怎么拍的？这样吗？我都横拍啊。靠腰子。等下我捕捉不到啊！靠，刚刚那个太经典了，没抓到。用十字架啊。哇靠！有啊有啊。真的是拍个1分钟会不会有点白痴？